在过去的20多年里，房地产一直是拖累中国经济的永动机。凭借人口红利和城镇化大潮，中国房地产市场年年高涨，推动相关上下游产业的繁荣，为地方政府输送了源源不绝的土地财政。然而，今年以来，一夜渐黄的中国房市透露出濒临崩溃的危险讯号。至少40多家上市房企延迟发布年报，其中包括行业巨头碧桂园。大量房企难以如期完成审计，背后隐藏的是业绩的惊人亏损和债务陷阱难以自拔。数据显示，2月份中国70城市新建住宅同比暴跌1.4%，是2023年以来最大跌幅。一线城市新房价格同比下降1%，二三线城市分别下跌1.1%和2.7%。二手房市场情况更糟，一线城市同比大跌6.3%，北上广深圳更是在5.3%至7.5%不等的腰斩水平徘徊。房市的困境有价无市这句俗语说清楚。业内人士透露，中国房地产中介告诉屋主，如果挂牌价格不降20%，根本不会有人光顾。如今每卖出一套房子，要从20套以上房源中去掐指一算。有价无市不是历史招筑景象重演。在上世纪80年代末期，通货膨胀节节高涨，房价在1-2年内翻了10几倍。眼见房住不炒的憧憬化为泡沫，人们紧紧攥住现金等待时机，结果房价一路走低，失去吸引力。眼下究竟是通缩时代降临，还是通胀即将发威？专家警示，中国经济警钟长鸣，没有通流绝不能行。这场通胀或将是50年来最惨烈的一次。受全球性危机的影响，最后一轮房地产泡沫彻底刺破，无力回天的中国经济将雪上加霜。人口下滑，城乡贫富分化，金融危机，经济增长乏力，中国正处于至暗时刻。永动机陷入停摆，债务泡沫迟迟难破。普遍认为，中国房地产问题根源在于长期依赖开发商自负盈亏、无底线拉动房价刺激需求的传统模式。随着整个行业的疯狂加杠杆，大量资金被组织在房地产上，终于演变为制约经济增长的沉重包袱。专家分析，排名前10的房企有8家在过去几年出现了违约，其余15家大型房企也多次发出流动性风险警告。仅恒大就欠下数万亿债务，远超恐怖数字。根据权威媒体估算，中国70城市新建住宅价格2月份同比下跌1.4%，创2023年以来新高。其中，一线城市跌幅超过1%，二三线市场同比分别下滑1.1%和2.7%。二手房市场更糟，一线城市同比大跌6.3%，北上广深圳跌幅在5.3%至7.5%不等。中国房地产市场有价无市的现象日趋恶化。业内人士说，有关部门统计房价时，把挂牌房源和实际成交价格一并算入，这是一种统计技术。中介告诉卖家，如果不打8折卖，房子将无人问津。数据显示，2月份1、2、3线城市新房价格环比下降城市有59个，远多于上涨的8个城市。二手房价格环比下降城市达68个。这只是个开始，等着瞧吧，未来房价恐怕还要大幅度下跌。业内人士直言，中国至少有30%的房屋存量闲置，在许多3、4线城市，空置房源更是遍地都是。恒大债务超万亿，屡破产重组无门。不过，中国能否及时拆除房地产永动机，化解债务风险，才是关键所在。为此，不少专家呼吁，当局应让该破产的就破产，重组无力的企业，而非一味填补泥潭。专家分析说，恒大暴雷后，他的审计公司也会被追责，所以在可能被追责的情况下，审计公司不愿背书了，
这让今年又有包括碧桂园在内的数十家房企无法如期公布业绩。综合媒体报道，恒大集团在全球欠款高达3.33万亿元人民币，被称为有史以来最大的违约案例。在2020年疫情肆虐时，它的资产负债率更是高达86.7%。也就是说，即使恒大未来变卖所有资产，亦难以满足偿还债务的需求。更糟糕的是，恒大的处境在中国房企当中并非个案。行业巨头万科也被彭博评级列为被观察名单。为抢救龙头房企，中国当局曾拨出1910亿元人民币注资恒大相关项目。不过，要想扭转局面，依然任重道远。始于2022年，恒大陷入资金枯竭的违约危机后，就被宣布进入重组程序。2023年初，恒大又被香港最高法院判决将启动清盘程序，直到3月3日，香港高庭才同意押后清盘程序，给恒大争取到宝贵的3个月缓冲期。不过，外界质疑，破产重组对恒大而言已是痴人说梦。长期积压的工地工人工资、供应商账款、购房户维权费用、已砸下的广告营销费等等，扣除后再无多余资金可偿还庞大债务。一旦恒大真的破产清算，将引发债务危机恶性蔓延，首当其冲的将是银行业。据测算，恒大单家欠款高达3.3万亿人民币，是有史以来最大的违约案例。如此巨额坏账一旦无法收回，将重创银行体系。根据中国银保监会公布的数据，截至2022年11月末，中国银行对房地产行业的贷款余额接近12万亿元人民币，占全部贷款余额的26%。如果大量房企陷入违约困境，银行将面临被血洗的风险。银行一旦遭受重创，后续影响或将传导至地方财政。从上世纪90年代中期开始，中国城镇化进程加速，地方政府为获取巨额土地出让金收入，大肆举债投入基建。2016年至2020年间，房地产行业缴纳税费年均超过7万亿元，占中国税收总额近30%。如今房地产行业濒临破产，地方财政收入无疑会遭受沉重打击，而劳动力市场也将雪上加霜。数据显示，光恒大及其子公司就有大约20万名员工。随着恒大陷入停工停薪、欠薪拖欠，大量工人或将面临失业。此外，还有更多的上下游产业就业岗位也将受到波及。专家指出，恐怕不只是恒大一家独狼，整个中国房地产行业都已陷入无底深渊。根据中国指数研究院的数据，截至2023年底，中国房地产行业仍有近4万亿元的在建工程项目贷款余额。一旦开发商全军覆没，银行将难以追回这一笔债务。更为严重的还在于，除了银行系统外，各类机构投资者都曾在中国房地产领域深度兼并，债权债务纠缠不清。一旦房企全面破产重组，涉及到的机构投资者、信托、债券市场等都将不同程度蒙受损失，这必将引发连锁反应，极有可能演变为系统性金融风险。可以说，中国房地产行业濒临崩溃的危机已经积重难返。即便当局拿出大笔资金兜底，相较整个行业沉重的债务，救助力度也将相形见绌。数以万亿计的庞大泡沫刺破在所难免，后续对经济社会的冲击都将是不堪设想的。这场危机的根源，正如一些专家所说，在于长期以房地产为支柱撑起中国经济的发展模式已行不通。中国经济难现根本转型，制造业受全球需求下滑影响陷入低谷，服务业和内需难以顶替房地产消费拉动作用，因此经济前景堪忧。现有的一些救市措施难以从根本上解决问题，其效用有限。例如，将优质房企列入白名单以支持融资，
但业内普遍认为房企的债务问题已是不可能完全还清，因此，即便通过银行贷款获得短期资金，后患无穷。更为重要的是，房地产需求在人口下滑、收入减少、预期悲观的大环境下持续低迷。如果经济持续低迷，难以形成良性循环来支撑房地产复苏，相反只会陷入恶性循环，债务危机愈演愈烈，金融风险不断蔓延。